平安，欢迎收听大自然这本册。我是你的朋友罗文，互咱透过大自然内底这花草树木，各款有生嘛活物甲植物，来熟悉咱的创造主对咱的爱甲恩典，互主的爱充满伫咱的生活之中，向你来见证主的恩典。今日咱要做回来分享的植物是阿勃勒。阿勃勒是6叶的这大乔木，树仔上悬会使达到20公尺，树皮金骨，是灰肤色的，叶仔细细片，3至8对，5月至6月开花，花是深黄黄色的，尾落进前会长白色的。果叶是长圆条形的，真长，胃青长乌，长度大约是30公分至60公分。亚历山大是这战争的天才，伊率领大军甲这印度军团来相战的时阵，虽然讲无炸走印度的这领土，但是伊炸走了这印度军团用来做刀仔、盾牌、甲马车车轮的这插头。亚历山大也未查到伊的名，就伫这率兵转去国家的这途中来过身去。伊的大军就将这插头炸到等于这欧洲。落尾，这支插头嘛来放进去了，成为了一个传说。讲伫这喜马拉雅山东南方的这沙漠，生发了一种植物，会使真快速来成长，材质真硬。这个传说引起人的这趣味来。一般人认为生长紧的这植物，伊的材质就较软；等到生长慢的植物，插头的这材质就较硬。所以，这个传说就证明这个讲法嘛是有例外。伫这荷兰海运发展的时期，遭这远洋的专家必须要用这好的插头来建造。这种插头都需要耐压，有抵抗这海涌的张力，结拍袂揪，泡水嘛袂变质，材质真紧密，或者海水较难来侵入，泡久嘛袂闭去。而且插头表面真坚固，而且嘛袂这吸附床底走开的这气味，保持这船顶空气流通的这功能。荷兰海运无论到什么所在，拢得找找这好插头。后来荷兰的这商船到了亚洲，搁较需要在地这插头来供应船只的这换新甲修补。一直到16世纪，荷兰人搭伫这印度来发现了这插头传说的这主角阿勃勒。荷兰当印度公司成立以后，只要伫这海外来设立新的这据点，都一定会伫这当地来栽种阿勃勒。1645年，荷兰人将这阿勃勒来移种伫这台湾，除了做原料，嘛会使提供予这做田人来做这农具。阿勃勒开花时阵真正水，我头一摆看到这种开花的树仔，就去互伊吸引咯，四界去探听伊的名。后来伫这厝边嘛种了2丛，盛开的这花拄着风吹的时阵，花瓣都会对风四界飞，真正真水。阿勃勒真爱这热，嘛真耐克。伊的这种叶伫树仔顶会使来保存真久。伊的种叶伫这树仔顶是这直立的样，落落涂骹的时阵就会练震动，所以会使将这种子散布到真远的所在。伊嘛会使来承受这空气的污染，会使来吸收这土壤内底这重金属，是污染整地场上较适合种的这植物之一。希望咱传福音的速度，嘛会使亲像这阿勃勒的种子共款，传播了真正远。咱今日的分享就到这咯。若是你嘛知影这趣味植物，请甲我分享哦。我是罗文，再会。